迟过来的茶花已经盛开，工地的围篱也逐步拆除，新厂的面貌渐渐清晰。过年期间，同仁多数都返乡，我们住在周边的人就负责喂狗、巡场。北海啊，一整个过年雨都下不停，好多情。我喜欢过程多过结果，喜欢参与多过发号施令，所以这个过年也给自己排了几班的轮值，来喂喂狗，巡巡工地。做自己喜欢的事很幸福，谢谢老天给我这样的平安，可以做我自己的事。过年我没有忘记他们，管他小黄还是阿花，有点爱的流动都很好。只要一点点食物，他们就过得下去。花开有时，及时行善，自己会更好。